丈夫冷着张脸，非要离婚，我没意见，痛快地成全了他。然而在看过一段视频后，他崩溃了，还转过头来求我复合。亲情长相守，真情在人间。大家好，我是秋兰，欢迎观看《真情人间》。从民政局走出来后，我给前夫于丽发去了一则视频，还提醒他，我特意给你准备的，好好看，里面或许会有大惊喜。没多久，于丽就找上门来求复合。对不起老婆，我错了，我不该没有经受得住诱惑，你就原谅我这一次，我保证以后对你一心一意，绝不再犯。看到他一脸虔诚地跪倒在地，我只觉得心中十分痛快，之前被欺骗的痛苦也减轻了不少。我和于丽结婚3年，当初是我追的他，他人长得帅气，身材又高大，十分符合我的择偶标准。仅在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我的芳心就被他俘获了。虽然一见钟情在绝大多数的情况下不是那么靠谱，但我相信自己的直觉，他是来我们公司跑业务的销售员。因为我司对他们公司的产品需求量大，所以他来我们公司的次数也很多。我借着这个机会和他套近乎，要到了他的联系方式，又成了他的朋友。但我的目的从一开始就十分明确，未来打算做他的女朋友。只可惜我想得很美好，他却对我不来电。我自以为女追男隔层纱，于是对他展开猛烈的追求。或许是我的诚意打动了他，亦或者他觉得我是个不错的结婚对象。总之，最后我俩成功变成了夫妻。那些曾觊觎于丽的人在得知这个消息后，都十分失望。只有作为赢家的我，开心得很。可我怎么也没有想到，防来防去，最后没有防住我的好闺蜜。在我和于丽确立情侣关系后，我很是得意，特意把闺蜜王晴叫出来聚了聚，吃了顿大餐，庆祝我脱单。你家的那位到底长什么样子？你一直藏着掖着，也不给看，弄得我很好奇。别着急，到了合适的时机，我会让你见到他的，保证让你这个看惯了帅哥的人都不会挑出一点毛病。就因为这句话，闺蜜总是隔三差五地联系我，让我带她看一看于丽。我架不住她的央求，最终还是答应了。其实当时的我还有些私心，闺蜜长得十分漂亮，还很会打扮自己。从上学起，身边就没少过优秀的男子，与她相比，我显得十分普通，所以几乎没什么男人缘。但我找的男朋友却很帅，总算能让我扳回一局。我们3人的第一次聚餐也确实如我所料，闺蜜席间一直不停地夸赞我会看人，找的人不错。她和于丽顺便互换了联系方式，因为都是我的熟人，而且还是当着我的面，所以我觉得他们之间不会擦出什么火花，也就放心大胆地让他们相处。一开始的时候，他们只是在网上聊聊天，到了后来就经常约着一起吃饭、游玩、看电影，郎才女貌，走在一起十分般配。有个前同事提醒我小心闺蜜挖墙脚，我却不以为然，因为我有这个自信。毕竟我俩的友情已有10年之久，对她的为人了解也很清楚，就算再好的人，她也不会吃窝边草。再者，我和于丽都已经结婚了，当第三者对她没好处。直到一次偶然的发现，我才知道自己有多蠢。一次，我和于丽还有闺蜜3人一起逛街，一路上她俩有说有笑的，显得我很是多余。我心中有些不舒服，回去后就故意调侃于丽：“你俩走得那么近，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俩才是一对呢。”于丽闻言有一丝惊慌，但她很快就镇定下来：“乱说什么呢？你才是我放在心尖上的人，
谁都不会动摇你的地位。于丽对我说了许多的甜言蜜语，把我哄得很开心。原先的那点儿心中郁结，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可不久，我就发现了他对我都是虚情假意的真相。一次他应酬完回家，宛如一个醉汉，在把走路都摇摇晃晃的他搀扶回卧室后，我听到了好几条信息的提示音。打开一看，发现了她和闺蜜的小秘密，聊天内容十分暧昧，还有亲密的肢体接触。显然，他们已经逾越了朋友这条底线。气愤的我本想把她叫起来问个究竟，但觉得还是拿到更有力的证据比较好，这样我就可以直接提离婚了，在财产分割上也能得到更多。在我专注于思考的时候，于丽一个翻身，把我吓了一大跳，赶紧放下了手机。接下来的时间里，我都当作一切没发生的样子，过着平凡的生活。于丽对我说要到公司加班，很可能会通宵，让我不用等她。我点了点头，心想着机会来了。其实自从知道她和闺蜜不清不楚之后，我就留了个心眼，平时多注意观察她，就是想找到她的破绽。毕竟手机在她手中，我想取证很难，还需要她的指纹解锁。同时，我还借着旅游的机会带回来一瓶香味独特的香水，趁着于丽收拾东西的时候，放进了她的外套里。看到她走出家门，我心中暗笑，还真把我当傻瓜了。哪有回家后再去加班的人呀？那多浪费时间。就算真有这种情况，那也肯定是临时有事。到底是什么事？一测便知。我就去了闺蜜家。不出我所料，于丽昨晚就是找闺蜜去了，因为她没有这种香水，但屋子里却有那股香水味。若非我突然到访，打了她一个措手不及，可能也不会知道这件事。在得到答案后，我也没有多留，说了几句话就走了。可刚走到车旁，我才想起自己把钥匙落在她家了，立即转头就往回走。结果还有了意外收获，闺蜜穿着睡衣出现在单元楼前，和一个陌生男子抱在了一起，忘情的接吻，都没发现我的存在。趁着这个时机，我掏出手机录了个视频，回到家后就准备找律师拟离婚协议。然而于丽却比我更早地提出了离婚，我很诧异她居然这么快就忍不住了，但还是装作悲痛的样子问他为什么。这还用说吗？你看看现在的你，和之前差太远了，一天就知道围着厨房转，也不知道打扮一下，说出去我都觉得丢人。上次单位聚餐，别人都带家眷，就我没带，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你只会让我抬不起头来。于丽的语言攻击一波接着一波，在那一刻我彻底心寒了。我之所以不出门工作，不还是他提议的吗？说什么会养我，到头来又嫌弃我为这个家庭牺牲了事业。当然，或许在这背后还有闺蜜在推波助澜，但我已经不在意了。既然你觉得我那么不堪，那就离吧。我就拿到了离婚证，找了工作，开始打扮自己，闪闪发亮的那个我又回来了。周围的人见到后都为我感到开心，但对于于丽的复婚请求，我却觉得无比好笑。我是个有原则有底线的人，扔掉的绝不会拿回来再穿。破鞋，所以我拒绝了他的要求。别做梦了，现在的我过得很好，干嘛要让自己再吃一回苦？于丽也知道我俩之间彻底没了希望。不久后又有了第二段婚姻，不过很快又离了婚。和我这桩婚姻一样，他对感情不忠。不过这一次他可没那么好运气了，直接被对方逼得净身出户，事业也受到了影响。这世间的诱惑从来都不少，坚守住就能收获美满的家庭，坚守不住，生活和工作可能都要被影响。
到时再后悔也来不及了。这个故事带给我们很多思考，其中最重要的无疑是关于如何看待诱惑以及坚守原则和底线的重要性。这个故事中的女主角经历了从幸福到背叛，再从痛苦到自我救赎的过程。这个过程是漫长而痛苦的，但她最终还是凭借着坚韧的信念和独立的个性，重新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幸福。我们首先可以看到，女主角在婚姻中面临诱惑时，表现出了坚定不移的信念和态度。她没有被丈夫的甜言蜜语所迷惑，没有被周围人的言论所动摇，也没有因为自己的牺牲而自怜自艾。相反，她选择了一种理智而冷静的方式来面对这个问题，即通过收集证据来证明丈夫的不忠，并通过离婚来结束这段痛苦的婚姻。这种态度值得我们学习，尤其是在面对生活中的各种诱惑时，我们需要保持清醒的头脑和坚定的信念，不被外界的声音所左右。这个故事也告诉我们，坚守原则和底线的重要性。在婚姻中，夫妻双方应该相互尊重、信任和支持，共同维护家庭的和谐与幸福。然而，当婚姻出现问题时，夫妻双方需要坦诚相待，共同面对问题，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在这个过程中，坚守原则和底线是非常重要的。女主角在离婚后没有选择原谅丈夫，而是坚决地拒绝了他的复婚请求，这是她坚守原则和底线的表现。这种态度让我们明白，我们应该在面对问题时保持理性和冷静，不轻易妥协和退让。此外，这个故事也让我们思考婚姻的价值和意义。婚姻是一种责任和承诺，它需要夫妻双方共同维护和经营。在婚姻中，我们需要学会如何与对方相处，如何处理各种问题，如何面对生活中的各种诱惑。只有这样，我们才能真正享受到婚姻带来的幸福和满足。这个故事也提醒我们，面对生活中的各种诱惑时，我们需要保持清醒的头脑和坚定的信念。生活中总会有各种各样的诱惑，这些诱惑可能会让我们迷失方向，失去自我。因此，我们需要时刻保持警惕，不被外界的声音所左右。我们需要明确自己的原则和底线，坚持自己的价值观和生活方式，不被他人的言论所影响。这个故事给我们带来了很多启示和思考。我们需要学会如何面对生活中的各种诱惑，坚守自己的原则和底线，同时也要学会如何与他人相处和处理各种问题。只有这样，我们才能真正享受到生活中的幸福和满足。愿我们都能在生活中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和满足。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真情人间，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